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诚意7天破11亿，这就是所谓的流量明星拍了部烂剧。诚意要多努力才能算实力派，要多成功才算成功。面对不同的人，这个答案也是不同的。但肯定的是，付出会有回报，就不枉此生的艰辛。只可惜，并不是所有人都能认可你。01假宣传。汪海林一起来看流星雨的编剧已经到了儿知天命的他，与网友明争暗斗多年后，终于在百忙之中编写出了《叱咤之城》。接下来就是等着新剧杀青，过上粉丝夸赞的幸福生活。可没想到的是，他的高调6人翻车了，迎来的不是于和伟和雷佳音的官宣，而是打假。有人说他借人炒热度，有人嘲讽他不务正业，只会网上写小作文，还有的人第一次见到官方海报用假主演去招商，6演员6到开机前，丢面子的汪海林脸被打得啪啪响。汪海林一直给人的感觉是正义，但凡有热点事件，他总能找出引爆点，将舆论最大化，有网友回怼就将自己塑造为受害者。就这样，凭借着打击流量的口号，汪海林形成只认键盘不信人的幽默风格。总得来说就是我骂你可以，但你反击就是网暴。在这种环境之下，不明情况的吃瓜群众被带节奏，纷纷产生对饭圈文化的误解，站在道德制高点横加指责。如此口吐芬芳的言论，必然会免不了有人走极端。02骂流量。汪海林的战术是利用粉丝对明星的爱慕心理进行精准狙击，嘲讽流量、抨击饭圈就成了工作。一开始汪海林只是活跃在编剧圈，奈何知名度有限，在影视署名维权道路上频频碰壁。百般之下，他想到了通过批评流量明星的方式来获取关注度，扩大影响力，在资本圈内能占有话语权。鹿晗是最早一个被点名的对象，因身形娇小、面相偏柔，汪海林就表示他很不男人，给社会带来了不良风气，加上妆容韩系更显女性化，男人不应该是这样子。此番评价惹恼了鹿粉，回击就是他们首先想到的，也是维护爱豆必须做的，骂汪海林就成为了日常。他自己丑就算了，还让别人跟他一样丑，他是有什么大病？像这样骂汪海林的帖子在网络上随处流传，借着流量明星的光环，汪海林收获大批粉丝，知名度迅速提升，一夜间成了圈内打击流量的模范代表。当然，这仅仅只是开始，随着鹿晗官宣恋情人气下滑，他意识到按着一头羊入，羊毛总有入光的一天，更换批评对象至关重要。新晋流量蔡徐坤、迪丽热巴成了新的目标，他在公开场合内喊蔡徐坤、迪丽热巴数据造假，并表示与迪丽热巴永不合作。该言论很快引起迪粉不满，跳梁小丑、蹭流量、垃圾编剧等言论充斥着屏幕，新一轮骂战开始了。2025年《陈情令》爆火，肖战大红，汪海林把枪口瞄准了他，嘲讽其饰演的角色为无限柔媚，顾名思义就是女人辣眼睛，没有男子气概，甚至使用肖战黑照与粉丝互动时暗指其性取向不正常，并利用肖战大学旧照暗示粉丝肖战整容等问题。这下事情闹大了，作为粉丝必然是不愿意看到偶像被污名化，私信、留言、语言过激、投诉等行为纷纷像刀一样砍向汪海林。有病，为什么不去治？不红又爱蹭，他怎么还没 S？上万条这样的信息让汪海林看花了眼，他没想到诚意的影响力如此之大，带来的影响也是毁灭性的，而他却认为是肖战没有管理好粉丝，对他造成了精神伤害，
并把这些账都算在程毅头上。无论热搜榜上的负面人物是谁，汪海林总能想出几条言语来内涵程毅，即便内容毫无关系，但在评论区也会和粉丝互动时提及，甩锅站粉。这也就是为什么网友们会说无肖战汪不活的原因。在汪海林的社交账号里有这样一条微博，显而易见，用程毅与国足对比，两种领域的极端，站粉必然会愤怒。而这背后却还含有另一层深意网暴，说不得也就是在表明站粉会对他言语过激。但在这一点上，汪海林与他打击流量的口号严重不符，给人的感觉更像是掺杂了私人恩怨，明知这对比带来的后果，却还反其道而行之，激起粉丝反击情绪。不得不说，被人骂也是门技术活。2025年，汪海林曾说，所以汪海林对于骂流量乐此不疲。03余生报，什么是成功？什么是流量？余生作为被积压了946天的偶像剧，一经播出，热度不减反超预期，这就是成功的流量。在余生里有这样一句台词，被深深地触动到了。为什么会讨厌我？为什么会觉得我不可信？还是你道听途说听信了一些谣言，觉得我不可靠？有些人只赚负面信息，却对背后的事实避而不谈，比如汪海林对肖战的恶意。从余生开播至今，德塔文电视剧景气指数、寻艺电视剧播放指数、剧集新媒体角色指数连续7日蝉联冠军。腾讯视频累计播放量超11.45亿，酷云收视率最高峰值0.93%，仅次于央视。猫眼热度、微信指数、百度指数、微博指数等多项数据领跑全平台第一。单日话题讨论量1.6亿，累计阅读量1723.6亿。除此之外，凡涉及余生的所有相关话题，阅读量均以亿为单位累计。同时，人民网、广电独家、光明日报、北京广播电视报社等官方媒体给予高度评价。这就是汪海林所谓的流量拍了部烂剧。在汪海林口中，流量是个贬义词，要演技没演技，要颜值没颜值，就仿佛在说你丑，再怎么整骨子里还是丑。这种偏见的心态只能说离谱。是的，偏见会让人丧失理智，正如余生大爆，汪海林虽百般阻挠，也无法改变播出即火的事实。在影视圈生存，演技是演员的素养，作品就是演员的根基。但是，非科班出身，并不意味着演不好戏。虽然一开始无法达到老戏骨的标准，那就努力打破僵局。本可以靠颜值吃饭的肖战，为了证明自己可以实现超越下一个自我，他选择了最具挑战性的角色顾魏。在余生里有这样一个片段，顾魏因师傅梁老师的去世，产生心理障碍无法手术，为了救人他重拿手术刀，台上他专业冷静让人放心，台下他害怕到双手颤抖，双眼通红，冒起青筋。这种恐惧来自于内心的演绎，很难不让人不共情。虽只是一个小小的片段，但要演绎起来很难，任何一个眼神、动作、细微的表情稍有不慎都有可能会出戏，甚至用力过猛就会成为恐怖片，这相当考验肖战对角色的把控。这就是来自于观众最真实的评价。可见，肖战把顾魏演活了。什么才是成功的流量？有跨界的勇气，有破界的决心，有闯世界的动力，不断解锁新身份，不断将最好的呈现，接受所有善意下的声音与批评，改变自己并获得认可，这何尝不是一种成功？同样的，肖战没有上过专业表演课程，凭借一腔热爱在荆棘丛中走出了一条独特之路，靠着后天努力让更多人看见，令更多人喜爱，这又何尝不是一种流量？清楚的认知，清晰的定位，不放弃自我的挑战，
不倚仗任何人，不靠关系背景，这远比资本培养出来的假流量要强得多。那么，肖战也就不可能会成为失败的流量。04破防了。在余生播出之际，汪海林破防了。关于流量明星、粉圈话题、娘审美问题等又重新被拉出来讨论，声称该剧是资本为了盈利，不免其中有个别人员腐蚀，通过勾兑、通过暗箱操作、阳奉阴违等方式才得以上映。同时，他又重点强调上面打击流量的决心，并安慰粉丝斗争不是一次就能尽绝的，要坚信胜利属于人民。不难看出，他急了。这部原本网传汪海林在参加某会时公开反对播出的剧，如今却让他颜面尽失。如何挽回面子？当然是制造新话题。余生播出第2日，某邓姓艺人因偷税漏税被封杀，汪海林突上热搜，发了一条耐人寻味的微博。网友纷纷猜测这是否在暗示肖战税务有问题。一向乐于与粉丝互动的汪海林，此时却没了回复，任由吃瓜群众发挥想象力。到底是不是肖战，成为网友最为关注的问题。夜晚，汪海林又分享了一条定位于某最高检察院的照片，没有任何言语表达，只有一个印着某最高检察院 logo 的杯子及一角看不清的文件，也没有回答粉丝的疑惑。此时，广场体开始发酵，文案相仿的账号统一贴上了肖战的照片，在广场上刷屏。吃瓜群众以为会吃到肖战的大瓜了，奈何等到天亮，汪海林也没再发博。这就结束了？不是刚开始。清朗行动，打击流量的口号又重出江湖，自导自演的戏码再次上演，熟悉的面孔又出现了。汪海林说。该博立即引起了战粉的注意，纷纷站出来表示大家都忙着追剧，看甜甜恋爱不好吗？为什么要去给自己添堵？他是有被害妄想症吗？他早就在我的黑名单里了。由此看来，大多数的真战粉并没有给汪海林私信，甚至把他拉进了小黑屋，这也就表示不存在所谓的几万人骂他。眼看没有回应，数据造假又被提了出来，一位汪海林粉丝质疑余生播放量存在造假，原有的 4.8 亿预告片播放累计到了现有的 11.2 亿播放量当中，与实际的播放量不符。此番言论自然是被汪海林单独拎出来回复，公开表示数据造假是行业公开秘密，试图通过假数据论引导路人对余生施压。不过，要特别说明一点的是，在以往的电视剧播放量中，预告片播放量也会累加进现有播放量，并不是因为余生就是如此。且抛开预告片播放量数据不谈，上映7天平均每日播放量高达1亿，这数据即便能作假，实时收视率也做不了假。一部上星剧是不是火，除播放量外，收视率也是极为重要的。所以，这种偏见下的质疑毫无依据。由此说明，偏见之下，诚意能在汪海林的抨击中多次扭转局面，就已经是实力的证明，也就表示诚意是经得起推敲的演员。诚意曾说，任何事情都有好坏，喜欢你的人和不喜欢你的人肯定会存在，不要把精力浪费在讨厌你的人身上。